欢迎来到我们这是森美国小，我们读的国小是森美国小，我们的飞跃小学校有第一名到第2名有奖杯，暂停。就是我们这第2名的奖杯是银色的啊，但是第1名的奖杯是金牌，金牌，有没有金牌？然后第2名是银牌，银色的牌。第3名是那种米白，也是咖啡白啦。我们得的是第1名啊，所以我们是正常的啦。不知道什么环境还是真正的还是假的呢？我们来记得在下方留言哦。我们的频道是科维哥，最好是啦。这个其实我也不知道叫什么，这个叫做决胜的野兽啊。这不知道叫什么，来，下次再见，拜拜。